看到这规道的贯村美食，有湖南腊味、港式腊肠、四川的腊肉、狮子头，加山东大饼丁，这拢是过去贯村所留落来的好滋味。为了彰显过去贯村的美食特色，有着园林美院发起，邀请南营贯村文化馆、甲贯村年货大街首次办理的南区新生里，将过去的水沟社贯村美食汇集做伙，将举办台南贯村的年会大家。每一年好像都很期待我们的建村年货大街的，虽然我们是民间自发性的一个就是活动啦哈。我们可以自豪啦，坦白讲，我们主办单位可以自豪说，我们不会输给新化的年货大街，我们绝对可以这么讲的哈，我们可以直接这么讲，甚至周边有几场我们也都是觉得说他们办的也不错啦哈，办的也不错，各有特色啦。但是我们都是20年来，我们都是就是用的，就是希望能够把那个建村的味道能够继续传承下去还有透过我们的美食，建村的美食，能够再一次大家知道我们的建村的一个文化啦。我们这建村的这些第二代了现在他们第二代了，那有的已经第3代了，那家里面做的这些都继续都在传承，也很不容易了。所以今天刚才林议员所提到的，我们前面所展示的，他们这些做了眷村的，大部分都是第2代跟第3代在做，所以一直都有在传承下去。我们的眷村其实生活是相当困苦的，所以大概只有在过年的时候，家家户户才会开始灌香肠、腌腊肉，甚至还有包含腌咸鱼。那因为这些婆婆妈妈们，她们其实就是那个在眷村的时候，其实就是平常生活都是很辛苦。那也没有其他人可以帮忙，所以其实眷村的这些香肠、腊肉这些都是有赖于一些比较有心的这些那个就是店家他们会慢慢的就是开始制作，所以其实再把这些店家要再收集起来，其实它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台南贯村年会大家对2004年举办到现在已经满20档，真侪店家拢是传承到第2代或者是第3代。议员表示，为了将过去贯村的文化甲美食找倒转来，主办单位会用讲真用心，而且贯村的美食嘛无输新化的老家。欢迎民众伫1月18到22，每天上午9點到暗時9點，拢用到市立棒球場邊的棒球大道來採買。台南新聞林根採訪報道。